究竟是多爱车的人才会把这辆马自达 RX-7 开25年？25年前，这位老奶奶购买了这台马自达，而到了80岁的今天，这位老奶奶就要告别自己的爱车了，也注销了自己的驾驶证，因为年纪太大，她已经不适合开车上路。这台车带她走过了很多的路，也经历了很多有趣的事情。她自己表示，虽然自己对这台车真的注入了感情，也很不舍，但自己已经没有能力去驾驶它了。而汽车需要不断驾驶才会保持良好的状态，所以她准备找一个有缘人。而这台车在她手里也仅仅行驶了7万公里。不过马自达官方听到后，对这辆车进行了永久收藏。要是这玩意儿能够有手续，且能在中国上路，就这车况，二手价格得去到不敢想象的区间了。不过 RX-8价格还是能努力一下的，光看补链夹